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阿刚。今天从街上回来的时候，在路边发现了一个特别大的冬瓜，我打算利用这个冬瓜制作一个捕鱼的陷阱。先把这个冬瓜给切块，把里面的果实给取出来。听说这个果实可以吃，哇，还挺甜的。这是什么冬瓜？吃完的冬瓜可不要扔，我们把这个冬瓜皮锯掉，锯4个口，然后这个是进鱼口，鱼儿从这个口里面进去。现在我们插上竹签，全部都插满，插满之后再把口给它封住。这个进鱼口的话，鱼儿进去的话就跑不掉的，进口大出口小，这个口封住的话，鱼也逃不了。插好之后，我们就把多余的竹签全部给剪掉。现在已经剪完了，我们绑上绳子，这样子一个冬瓜捕鱼陷阱就已经制作完成了。现在我们去挖点蚯蚓，鱼儿最喜欢吃的蚯蚓了。这是食物诱饵，把它放到这个冬瓜陷阱里面。然后现在我们把它拿到村头这口最老的古井里面了。这口古井的话已经有300多年的历史了。听村里面的老人说，这里面的鱼货特别多。现在我们把绳子绑在这上面，一会儿我们过来看一下收获。先去钓一下鱼吧。这是我们镇上最大的水库了，现在还有人在这里面钓鱼，你们看。我们现在绑上食物诱饵，鱼儿最喜欢吃的蚯蚓，把它放到水库里面，希望能够钓一条大鲤鱼起来。但是的话就太好了。哎，上口了，来口了，上货！我去，居然没有抓到。今天必须要把鱼抓到，再试一次吧。希望这一次能够把鱼抓到了。没事儿无聊的时候就喜欢钓钓鱼，这些喜欢钓鱼的朋友们可以来我们水库钓鱼啊，免费钓鱼的。哎，又来口了，这回必须把它抓起来。哎，上货！哇，一个小的也不错，这个小的也不错。现在我们去看一下这个冬瓜陷阱有没有收获了。把这个桶提过来，先把绳子拉上来看一下吧。这个冬瓜在这上面估计都没有收获。哎，我好像看到一条鱼了。我去，真的有鱼，好像还有乌龟，有一个乌龟。我们现在把这上面的口给它搬开，把这个西瓜搬开吧，然后把里面的鱼货把它给抓出来，把这里面的乌龟也给它倒出来，看一下究竟抓到多少。我精心制作了3个小时的捕鱼神器。哎，出来了！哇，好像不止一个！我去，这么多乌龟啊！这是一对情侣的乌龟吗？哇，还有一个小龙虾，运气还不错，收获还挺好的。